在新冠肺炎疫情之下，民众无法和国外的亲友相聚，就有不孝人士趁势利用情感联系的手段，企图诈骗一名66岁的妇人。李姓妇人自称在加拿大的亲戚要寄大衣送给她，但必须要先支付近10万元的关税。所幸在警方和行员的解释之下，妇人才连忙停止了汇款。泰国吧，就是泰国啊，就看起来是泰国呢。是啊，对，因为这。银行行员的一席话让再三坚持汇款的李姓妇人当场惊觉这是一场诈骗，赶紧停止汇款手续。这起诈骗案件就发生在台东市，66岁的李姓妇人自称居住在加拿大的妯娌要寄送大衣给她，由于是跨境货运，因此妇人必须先自行支付关税，折合新台币约98500元，否则货物将无法进口。 你有收到货了吗？还没有，我就是要寄才能够收到货啊。啊，是谁跟你？不要了，我好几次，我没关系。所幸在警方和银行行员详细解释下，告知李姓妇人汇款地址所指的其实是泰国，并非加拿大，这才让妇人从诈骗美梦中惊醒，保住了近10万元的积蓄。在本所员警仔细查证，并告知他的汇款地址为泰国，并非加拿大后，民众惊觉受骗，成功锁住新赚来的积蓄。新冠肺炎疫情下，许多民众无法与国外亲友相聚，诈骗集团冒充亲信，降低民众防备心。警方也呼吁，如遇到自称远房亲友电话，一定要保持冷静，自行查证，多一分求证，少一分损失。记者夏佳慧台东市报道。